今天西西上学时可能有一点手寒感冒了，而且有咳嗽。小马洗碗时听见了西西的咳嗽声，焦急万分。去吃萝卜嘛，好吃不？晓得去了啊。小妈，我嗓子有点疼，给我去找药，你说。小马着急地赶快去给西西找药，结果没有药了。他给西西说：“我去给你买药。”但是西西还是要跟着小马去。小马说：“你都手凉了，不敢去，我一个人去。”可怜的孩子，光担心害怕小马不要他了。小马无论去哪儿，他都要跟上。小马急急忙忙地一路小跑，来到药店给孩子买药。他给医生讲述了西西的情况，医生给西西包了药。他不放心西西一个人在家，凝神赶快小跑往家赶。小妈，你回来了？好点了没？小妈，我怀着现在给我喝药，你吃好。西西说他头有一点晕，小马赶快给孩子盛药。看到了这样场面，就想起了小马感冒时西西给小马盛药的场面。懂事的孩子自理能力很强，看了两个人抱团取暖，互相温暖着对方。家人们如果喜欢西西与小马，点赞评论加关注。